今天我们来深度剖析一个极具争议却又深刻影响全球格局的政治人物唐纳德·特朗普。他重返白宫以后的表现让全世界再次领教了他那套独特的行事风格。如果用一句话来概括，那就是冒进开局，务实收场，打着就收枣，打不着就塔口。特朗普的决策底色本质上是一个商人直接驱动的试错博弈，他从不拘泥于传统的战略或者是专家的建议，而是凭着自己本能的本事，先是放狠话，制造混乱，再视结果来选择收场。欧洲记者甚至专门给他制造了一个词叫塔口，意思就是特朗普总在最后关头退缩。他的这套逻辑具体流程就是先发出极端威胁，推高紧张情绪，当压力触及底线的时候，再寻找台阶宣布胜利并且撤回。换句话来说，他的冒进是手段，务实才是目的。用我们常说的一句话来形容，就是有枣没枣先打一杆，有枣了就收枣，没枣还遭到反噬就收杆。这里有两个例子是特别明显，我们结合这两个例子给大家一起来分析一下。第一件事呢，就是特朗普发起的全球贸易战。去年的4月2日，特朗普对全球多国发起高额的关税，本质上就是有枣没枣先打一竿子。结果呢，欧盟、日本、韩国、越南等一众国家基本选择了滑跪，谈判、妥协、让步。特朗普于是就高调的宣布说赢了，顺势他就开始收割利益，也就是我们说的收枣了。这验证了他的逻辑，说只要对手扛不住，就是自己的胜利。而当他打到中国的时候，这一竿子情况就完全不同了。中国不仅没有像其他国家那样滑跪，反而实施了精准的反制，对美国关键行业加征关税，限制稀土等关键矿物出口，还发起了反垄断调查。我们这一套组合拳打出去，特朗普始料未及，他一度认为说中国会因为国内经济挑战而急于达成协议，但是现实却狠狠地打了他的脸。结果呢，他马上展现出务实的一面。从去年5月中美日内瓦谈判开始，他不再执着于高关税的象征性胜利，而是进入与中国达成实际交易的阶段。他甚至公开承认说这个关税有点太高了，不可持续，需要降下来。当然他并没有就此罢休，这就是典型的塔口，冒进、认输、调整、重来。而第二件事情呢，就是美国对外动武，它也是按照这一套逻辑来进行的。大家都知道，2026年的1月初，特朗普亲自下令对一个主权国家发动大规模的军事行动，强行控制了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并且将其送到纽约接受刑事指控。这被特朗普称为最干净利索的军事胜利。特朗普的这一竿子算是打着了，于是就开始收枣，控制委内瑞拉的石油等关键矿产资源，运走委内瑞拉的黄金，阻止中俄伊对委内瑞拉的投资。而到了2月28日，他又对着伊朗打了这样一竿子，但是这次情况也是完全不同了。特朗普下令对伊朗进行军事打击之后，伊朗通过掌控霍尔木兹海峡的能力，导弹无人机的攻击能力，伊朗的极限抗打击能力，让美国陷入了被动。战事导致美国通胀高企，而特朗普的支持率也降到了33%到36%，是他第2任期的最低点。近70%选民希望尽快的结束战事。在各种方法运进之后，特朗普再次展现出务实的作风，他甚至愿意给赔偿、撤制裁、撤激励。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今天透露出来的美伊协议的14点内容。伊朗只承诺了原来就有的2点承诺，一是不发展核武器，二是保证霍尔木兹海峡的通畅。这2个问题在战前根本就不是问题，而美国现在给伊朗重建3000亿融资，解冻其海外冻结的资产，解除对其的制裁等等。那这场战争下来，美国只解决了战前不是问题的2个问题，而伊朗解决了美国对其所有的制裁。但是这对于特朗普来说无所谓，打不动了他就妥协，即使妥协的幅度有点大，跟承认失败没什么两样，那也无所谓。但是特朗普最值得我们警惕的一点是，他从不会因为一次的失败而放弃目标。他就像一个永远在赌桌之前的玩家，这把赌输了，他就换一种方式再来。
以关税战为例，当美国最高法院在2026年2月裁定他依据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案加征的关税违法之后，他当天就撤销了被判违宪的措施，但同时他祭出了新的贸易工具。援引1974年贸易法案的第122条，对所有进口商品临时加征 10% 的附加税。紧接着他又启动新一轮的301调查，目标覆盖60个经济体，包括我们中国在内。他的逻辑是，这一杆子没打着早，我就换一个地方打，换个对象打，反正他的行事风格就是冒进碰壁，务实调整，再冒进，这个循环永远不会停歇。他根本不看重政策的连贯性和国际信誉，只看单次交易他能不能占便宜，能不能造势。正如他自己所说的那样，说万事皆可谈判，人生本来就是一场大的交易。特朗普在冒进和务实之间反复的摇摆，本质上是在短期利益和长期风险之间在做动态的平衡。这种策略虽然能够让美国捞到一些短期的好处，但是代价也不小。政策反复无常，破坏了国际规则和盟友的信任，最终反噬美国的经济和国家信誉。对于世界来说，面对这样一个不可预测、不可靠的危险的对手，最有效的应对办法不是幻想他会改弦更张，而是做好长期博弈的准备。他冒进的时候，我们要有足够的实力让他打不着，还要有能力打疼他。如果你要是顺着他来，他打一竿子你就吐出2个枣来，那他就会不停的打到你把所有的枣都吐完。他务实谈判时，我们要有清醒的底线和灵活的策略，只有这样才能在这场冒进与务实的摇摆游戏中立于不败之地。大家说是不是这样呢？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